歌手2024的直播让我更加明白了失去 Coco 意味着什么。李玟参加了3届我是歌手，留下了5首现场直播无修音的歌曲。如今再回顾，如果李玟还在，她一定是最适合跟外国歌手抗衡的华人女歌手。第一首2018年总决赛直播，李玟帮唱 JSG 带来 Ban Ban。 在欧美第一梯队歌手面前，李玟气场全开，她的光芒是如此耀眼。这是李玟全开麦的实力，堪称神级现场。第二首，2017年的巅峰会直播，林忆莲、韩红、李玟三大歌王齐聚，李玟热情洋溢的带来《神偷奶爸2》的主题曲《Happy》。无敌的律动感，大天后的气势 slay 全场。第三首是我个人最喜欢的，2016年的双年巅峰会的直播，李玟演唱 I will survive， 中文名我要活下去。一开场李玟就告诉你，一口气原来可以这么长。这首歌他要鼓励遇到困难的人不要放弃，撑一下就会有转机，可他自己却食言了。最后李玟还特意加了一段 Beyonce 的 Red World， 她在舞台上载歌载舞，气息还无比的稳定。第四首是2016年的总决赛直播，李玟让人感受到了真正的格莱美现场，她邀请了好朋友三获格莱美奖项的 Neil 来鼎力帮唱。虽是亚洲人，但李玟的实力绝对镇得住欧美嗓音。第五首是2016年的总决赛夺冠曲目，奥斯卡红色战袍加身，李玟重现经典的月光爱人。李玟是华人歌手里真正的六边形战士，真的很难再找到唱功和舞台表现力都能做到和他一样水平的第二人了。